今年在二军的比赛哦，郑俊仁其实常常出现可能单局突然给你来个两次的四坏球保送嘛。那其实他在八月二号当时面对兄弟二军投了零点一局就出现过两次的四坏球保送啊，单打数是并不多。这一球打得蛮扎实的，在右外野方向不，哦呦，这一球又来了一个，这一球哇，挥棒落空。这个就算你开刀开得好好的，你能不能完全复原都是一个问题啊。这一球在中外野方向，这个变化球，结果江亮伟打到的是在中外野方向落地形成安打。哇，这一球变化球啊，刚好这个重心跟时机。